我去，什么玩意儿？吓我一跳！食欲炸天啊！这扎个什么玩意儿？耶！我去，拽不出来，咱给它卸了补一下。哎呀，行，这拆了。我这咋扎的你这啊？补一下。呀，漏气了，先给它卸了。我去，没放气，你这不扯呢吗？把气儿忘放了，你这怎么办呢？这不完了吗？啊？气儿没放，先给它扒了。哇，这咋扎什么玩意儿？这胶皮嘴应该是没有开压检测器，先给它扒了。哎呦我去！哎呦，你说你这玩意儿干啥用呢？你拴啥用呢？还好啊，没有传感器。你这咋办？你说，哎呀，咋弄？我人来前好好的，你这又干碎了，赔吧。你说这扎啥玩意儿？哎，这他妈干活又大一条，扔了吧，走吧，找你兄弟吧，又得搭一条。兄弟们，你看这是啥玩意儿？知不知道这干啥用的？咋弄？赔吧！哎呀，上吧！哎呀，兄弟们，你们说这活还咋干？你说啊？这一弄就废，一弄就废，你们说怎么办 ？OK， 打个东墙啊！我去，什么玩意儿？吓我一跳！这是瓢啊？这怎么回事？我操！啊，妈气儿没打上来！哎呦我去，这不扯呢吗？我说这么飘，灯怎么还闪一下？刚才啥玩意儿冒火星呢？哎呀，折了，咋没给我电着？好嘞，这个好了，上车。搭条轮胎，又搭个东西横，你说这活干的 ？OK， 兄弟们，又搭一条。